好，明姐刚刚看到的是陆克文评论，美中冲突的风险非常高，而美军事实上哦，现在也不断的部署围堵中国的零零种种的军备竞赛，包含今天传出来有最新的洲际弹道飞弹。那最近在马里兰州有一场这个美军的这个博览会哦，那中间非常多的美军的高阶将领出席，那特别是中间哦，美国海军的军令部长吉尔迪，还有陆战队的司令伯格，还有包含像这个美军的海岸防卫司令哦，舒兹。那被问到说哦，在这一次俄乌战局中哦，美军有没有特别关注什么样的事情哦？不过非常有意思的回答是说，这个海军的军令部长吉尔迪说，如果要谈俄乌战局哦，那他们三个人恐怕同时都会先说要注意中国啊、嗯哦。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说法哦？那这一位舒兹他是讲到啊、这一位吉尔迪他是讲到说，确实哦，在俄乌战局过程中哦，那美军当然也是主要非常的关注，但关注的原因不是因为哦，那俄罗斯哦是过去传统冷战中哦美国的对手。而是在这一场战局中哦，可为未来哦特主中国作为一个借鉴哦。那其实这样的一个言下之意哦，某个程度恐怕已经因为俄军这一次表现非常不好哦，已经等于有一点不把俄国当作对手的说法哦。那整个焦点全部转移到中国。好，那转移到中国到底要美军能够有什么样的借鉴哦？他谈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观点哦，就第一个，当然在欧洲的一个战区来讲，他们认为美军当然还是需要维持一支强大的地面部队，不过回到印太地区来讲啊，那他自己本身是海军的，当然强调说在印太地区美军确实需要一支非常强大的海军跟陆战队的舰队，而且这样的一个强大的舰队不是像过去哦，只是机动部署，现在的说法是要超前部署，而超前部署恐怕就是直接固定部署在战区，也就是说今天如果解放军要对台动手的情况之下，已经有美军舰队就直接进驻在这一个解放军想要进入的位置。那这样的一个做法，他认为说，第一个在战略上当然可以先率先吓阻敌人，让这一个战争不会爆发。第二个战术上啊，也可以避免啊，譬如说这一个敌军如果想要扩张防线啊，那会让它变得更困难。其实我们再把它白话一点讲啊，如果今天战场设定在台海哦，美军的舰队直接或者他的兵力直接在台海周边的情况之下，让这一个敌军也就是解放军，恐怕在渡海过程要袭击台湾过程中都有困难哦，所以这样的一个说法其实背后的想定，我认为跟台海当然是有非常大的关系哦。那所以我们持续观察说，为什么陆战队近期美军的这个兵力，先前为什么到日本的西南诸岛开始说跟日本要共用所谓的基地跟设施哦，基本上就是这样的概念。他的陆战队的兵力哦，未来他就要直接进驻在这个防区内。陆战队他们提出一个叫 stand in force 防区内军力的一个概念哦，就是说，不会等到事情爆发才这一个加派兵力，而是直接派出兵力就在这一个可能爆发的冲突点里面哦。所以这个未来非常有可能是美军哦下一阶段因应中国对台威胁哦可能有的一个新的兵力部署跟计划。那除此之外哦，在武器包含像舰艇设备这些哦，他也特别提出说，美军现在采取的其实是一种叫撤资再投资。那什么叫撤资再投资？就是说先前他们的国防预算提出来说哦，这接下来要汰除哦24到48艘的海军的各式舰艇，包含像提康德罗加级7艘或 LCS 这些舰艇。那这样的一个做法主要的目的是为了减少过去老旧舰艇的这一个资源的耗损，那把这些钱省下来再投资新的武器装备，包含哥伦比亚级的这种战略核潜舰或伯克级 Fire 三型，像是福特级的航母或维吉尼亚级，我们那天讲到说有三型，有 B4 B5 都在持续发展哦，那甚至无人舰也是它未来发展的重点。那陆战队的远征这种移动的海上的平台也是他未来打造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目标。那整个不管是美国海军跟陆战队，还有一个提出了一个重要的概念，就是从这次俄乌战争中哦观察到，就是说实际战力比数量重要。也就是俄军这一次我们看到这个兵力规模看起来近20万，非常庞大，而且这些武器装备也都非常的多，但是实际投入战场性能却没有办法发挥的情况之下，其实战力并不如过去想象中的威胁来了这么大。所以现在美中之间要去比所谓的舰艇数量哦，我觉得这个美国的海军部长他言下之意就是说，数量可能不是未来美军所追逐的目标，而是这个整个舰体的战力其实来得更为重要，因为本来的这样的比较我个人就认为没有太大价值。那除此之外
还有包含像刚刚讲到说美国这个近期最新型本来是用来替代现有的这一个大概将近450枚的义勇兵三型的洲际弹道飞弹，也就是美国重要的核武铁三角中间的陆基型的这义勇兵飞弹，它从过去1970年代到现在服役其实已经将近50年，非常老旧。那因为零附件消失、新伤员各方面的问题，维持越来越贵的情况之下，现在在开发先前本来叫做 GBSD 就是等于新一代的这一个陆基战略威慑武器，现在正式命名它叫做哨兵一型啊。那未来哨兵一型会打造400枚，会逐步取代义勇兵三型。那它的一个英文的代号是 LGM-35A， 那过去义勇兵是 LGM-30G 那它的一个射程也有将近大概近万公里那速度也是跟这一个义勇兵三型是一样的可以到这一个末端这个返回大气层的时候攻击可以到20马赫，同时它未来可能会搭载 W87-1 型的这一个核弹头，这样的核弹头它的核弹量约莫30到50万吨可能单一枚就是过去这个丢在广岛的20倍的威力之大那不过它的造价确实也非常的昂贵啦，因为包含像它先前已经投出133亿的研发费用，接下来打造要花800亿美元平均一枚我大概出估大概2.5亿美金2.5亿美金，那这数十亿的台币一枚核武啦，所以核武来讲当然非常昂贵，打造昂贵，接下来它的这个战备的维持维护更加的昂贵，所以为什么解放军可能2030年要打造1000枚的核弹头？当然，核弹头可能可以多枚装载在1枚的载具上面，但是这些全部都是耗费这一个军费非常大的一个消耗所以中美之间，当然未来如果美国全面的更新这些所谓的核武对中国来讲，当然主要的目的是为了要避免战争。那如果避免战争不成，如同刚刚前面讲的，海军的舰艇、航母这些所谓的一个传统兵力，也会在这个持续备战的情况之下，如同这个美军印太司令阿基里诺讲的，如果真的避战不成，那美军一定要打赢这场战争。好，我们稍后回来。美中关系有这一个全面硬碰硬的同时呢，军事的力量跟军事的威吓，现在看起来美军真的很强大。那明姐，美军昨天秀出来的这个洲际弹道飞弹飞行可以长达6000多公里，而且精准击中目标。其实它实际射程不止6000多公里，可以远达1.3万公里那这一次的试射再度从这个美国加州的范登堡空军基地，那发射的这个义勇兵三型的洲际弹道飞弹，那直接这个出大气层之后，在入大气层应该是以23马赫的高速直接击中在这一个夏威夷附近的马绍尔群岛，有一个叫瓜加林礁那这一次飞行的距离测试距离是6760公里。那美军强调说，这一次的这一个洲际弹道飞弹的试射是为了确保美军核武的稳定性。那当然最重要的当然就是保持美军的一个核子威慑的一个能力。那对谁威慑？过去从这一个早期的苏联到后来俄罗斯，到北韩，这几年来他威慑的主要对象当然是变成中国。那这一次跟过去来讲有什么不一样就是说这一次其实应该是拜登政府上任后第三度试射这样的一个义勇兵三型那在今年2月23日有一次，那5月5日也曾经有一次，这一次是第三次。那我们观察唯一一点点的差距，一点的差别是这一次飞行的距离是6760公里，前几次打的话是6759公里。那是不是表示说这样的一个洲际弹道飞弹在远程打击之下会有1公里的误差不过我们观察这样的1公里误差其实绝对是在这一个核武的容忍范围之内。因为你要看这一型的飞弹早从1962年就服役到现在将近快60年。一般的飞弹到20年大概都超过寿限，它服役60年之后还可以精准打击那这误差1公里，特别是它上面搭载可能是 W78 的这一个核弹头这样的一个30万吨这一个核当量的一个核弹头它的一个1公里的这个误差应该是在它的范围之内那当未来它会提升它的准度 GBSD 的，也这样新型的核武也在这个打造之中。不过这一次我们观察到就是说美国官方特别军方出来的公开说法讲说这一次的试射这个计划是在5年前排定不针对任何地区的一个特殊状况。不过我觉得这也是官话其实我们观察过去美军在试射这样的义勇兵三型的洲际弹道飞弹背后，一定都有它的一个政治跟战略上的意涵特别是我们看到说，像在这个2019年，它在这一个10月2日
试射这个同样是义勇兵三型，那刚好恰巧前一天就是这个中共在这个天安门十一阅兵对外展示东风四十一，所以隔天他马上就打义勇兵三型啊、哦，那告诉中国我也有这个强大的这个核子威慑能力。那更不要讲2020年是一个中美关系这个开始交恶的一个关键点哦。那川普过去来讲，这个慢慢逐步在军事上，我们看到他有对中国非常多的一个强硬的动作，中间就包含，因为义勇兵三型呢，过去我们在观察，常年以来大概一年保持每季或者是3到4次的一个试射的频率，但是川普在2020年连续8月、9月、10月3次都进行试射，特别是第三次哦。10月底的时候，那时候刚好恰巧美国总统大选前夕，就是在透过这样的一个核子武器，在警告中国不要再利用美国大选的时候轻举妄动或这个惹是生非。那到拜登上任之后，第一次马上上任没多久，大概一个月时间也开始试射这义勇兵三型哦。那在2月23号那时候会有做这个动作，当然在这之前，我们也看到中共的这个军机以大规模的兵力哦。等于说入侵台湾的西南防空识别区，而且过程中还传出说解放军的军机疑似在对美军当时通过巴士海峡的罗斯福号航母打击群进行模拟的空中攻击，所以同时我们就看到他后头也接着做这样的一个强硬的反应。不过每次的这个试射当然不见得都完全成功，像今年第二次拜登政府上任之后的这5月5号试射，那时候因为地面的一个电脑控制出现一些状况，所以临时喊卡，所以这一次第三次打了6760公里哦，还是非常的一个精准。那当然这过程中他自己军事上面的提升，包含他的非常多的一个飞弹的这一个连队全年24小时全天候战备的，包含像第341或者第90、第91或者是过去经常试射的576部队，这些经常都是对义勇兵三型的一个这个核子弹道飞弹哦，能够随时立即的一个对它进行反击哦。那近期为什么又在试射？当然美军官方的说法是说不针对任何地区突发的情势，不过我们看到最近中国的核武的扩张的威胁又开始哦，让华府非常重视，那连这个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都出面在喊话说这个要关切啊，这中国的核武扩张，特别是美国的很多智库都认为说解放军的核子武器的这个使用政策有可能会从过去哦这样一个这个防卫性改成先发制人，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这个又再度试射这样的义勇兵三型，背后当然是要告诉北京，美国不只在核弹头上面有一定的一个优势，在核子武器的载具上面，特别是义勇兵三型，它绝对还有一定的准确度跟稳定性，所以在这个部分，核子双方的一个核子的优势，特别是美国保持的优势，目前中国绝对还是追不上。好，我们稍后回来。好，明姐刚刚讲到上海都已经要炸锅了，可是习近平不去上海，去海南哦，看的是两个核心重点，一个是粮食跟种植，另外一个是太空跟军工科技。特别是这一次乌克兰战争当中，俄罗斯就败在没有办法取得制空权，这当然跟太空卫星科技有关。对，习近平跑到这个海南的文昌航天发射场去视察哦，当然背后有重要的政治跟军事意涵啊。那他在这个谈话中，我们刚刚也看到特别强调说中国今年要完成所谓的太空站的打造，那也就是说要持续发射所谓的天舟四号、五号的这个货运飞船，还有问天这个梦天的实验舱哦。那他也要求要按照既定部署哦，那要完成这相关的这个后续的发射行动，要让它成功，而且重点来了，就是要以实际的行动来迎接党20大的胜利召开啊！我认为这才是他那个真正政治上面的重点啊。那当然我们看到说中国内部的疫情非常的严重哦，这时候跑到海南岛去哦，看起来好像这疫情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哦。那全力要求说太空上面的发展哦，要按照所谓的既定部署。不过现在我们看到刚才讲到说上海的这一个003航母的打造已经受到疫情的影响哦，那也出现所谓的停工的问题哦。那如果这个疫情整个扩散哦，这个习近平下令所谓的这个文昌航天发射场哦，后续的这个太空的这个发射的行动是不是能够按照既定部署，我觉得恐怕还有非常多的变数。不过我们看到习近平这动作，让我不禁联想到，其实确实国际上为什么经常把习近平跟普丁摆在一起，因为我们上个礼拜也才谈普丁其实找了这一个习近平2天也到他的这个东方太空的发射场啊，一样是去那里看所谓的发射月球的探测器，那要求说今年要顺利完成所谓第25号的登月计划。那我们当时谈到说像这样的一个做法哦，俄乌战局打得这样非常的一个
状况惨烈的情况之下，普丁居然跑到东方的太空发射场去的目的，我认为主要背后就是因为俄军的战况不佳哦，为了转移内部的压力跟注意力。那同时，我们其实回过头来看习近平，恐怕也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哦，因为内部疫情爆发的管控出现很多的问题，那跑到海南去，似乎看起来疫情跟他完全没有直接的关联性，我觉得也同样是在转移内部的这个压力跟注意力哦。那所以这个习近平为什么被跟普丁经常被国际上作为相同的类比哦？那所以的确这个地方行为上、模式上、思维上都非常的相似哦。那当然回到所谓的太空站的部分哦，那现在俄乌战局哦持续在这个开打情况之下哦，其实这个太空站在中间确实影响了非常多，不管是俄军的表现是或者是这个乌克兰军方的防卫。那现在美国的这一个太空军的副指挥官也提醒说，俄罗斯目前似乎正企图在干扰哦乌克兰军方使用美军的这个 GPS 的卫星导引系统哦，那甚至也提出警讯说，这个不排除未来可能俄军会攻击美军的 GPS 的这个 Navstar 哦，那这个Navstar 就是说，基本上是美军的 GPS， 它的这个卫星有24到31枚的这个卫星构成哦，可以提供给全球哦，大概98%地区涵盖的这个等于说导引的一个能力。那现在等于说，俄国他透过摧毁或干扰或电子干扰压制的方式哦，让这个乌克兰的军方没有办法接收到 GPS 的导航哦。那这种情况，除了乌克兰，他甚至还美军也发现说，他也在干扰，包含像连芬兰的民航机上面的卫星导航都被干扰。那这样的一个状况，当然美军非常小心的是担心下一波有没有可能提升哦，直接攻击美军卫星这样的可能性。那当然现在也传出说，连星链计划哦，这个星链的卫星已经俄军已经扬言哦，可能要这一个攻击它。不过到目前为止，可能用电子干扰的方式确实是非常的明确。那当然卫星导航也关键，这一次俄军特别是他的空军在战场上面的表现哦，因为这一次俄军这个大举出动至少500架以上各型的他的这个空中的战机，包含苏凯35S、苏凯 30SM 或者苏凯34对地攻击机、苏凯25、24或者苏凯27甚至米格31K 都出来哦。那唯一只有苏凯57逆中战机没有登场。不过这样精锐进出的情况之下，美军评估他一天至少出动150到300架次，但是实际上在战场上对乌国军方进行所谓的精准打击的效益确实非常的差哦，完全没有办法跟美军当年两次波湾战争相提并论哦。那主要是说他的一个战机基本上来讲都采取多功能的一个方式，那还有包含像这一次有很多的缺陷也暴露无遗，包含像精准弹药的库存不足，甚至情报能力也有问题。也就是说，在这个持续的一个空袭跟打击的情况之下，乌国的防空系统跟通讯没有被瘫痪，所以可以持续的对俄军进行造成所谓的重创。那还有包含像空地竟然也没有联合作战的一个能力哦，那空军打空军的，陆军打陆军的哦，所以这些部分背后当然也非常可能跟除了指挥系统之外哦，整个战场管理上面包含像通信，包含像卫星。俄罗斯的自己的格罗纳斯的卫星导引系统是不是有发挥哦？美军也是有高度的质疑。那当然除了这些所谓的卫星战之外哦，还有包含像现在当然这几天看到整个俄军可能动用化武，甚至是不是有可能动用战术核武的部分哦，这个乌国的总统泽伦斯基也提出警告哦。那这个部分当然我们看到美军除了持续在做相关的战备准备之外哦，先前还有包含它的核武更新库，核武库的更新，包含像这个义勇兵三型将要换成哨兵一型哦，这样的一个新型的一个陆基型的洲际弹道飞弹，另外还有空射型的 B6112 都在进行400枚的这个更新或加装 GPS 之外哦，那这两天也传出说洛马最新设计的哦，有一型这个运用这个 EC-13 动 J 型它的一个。这个机体作为载具的哦，这样的一个飞机哦，未来也非常可能取代现有的这一个14B 的核战通信机哦。那核战通信机被称为末日专机哦，也就是说，今天如果这个核战有可能开打情况之下，它才可能起飞升空。而在今年就是2月28号到3月1号那个期间，美军4架14B，还有包含像16B，通通都升空警戒。也就那个时间点，对于美军评估认为说，确实俄军有可能动用核武。那么看到曝光的这个照片哦，这个照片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这新型的，其实 EC-13 动 J 哦，过去来讲。
基本上我们看到下面其实已经在美军有所装备，过去来讲它是属于特战机哦，特种这一个电站甚至心理战的飞机的载台，那现在等于说要用作为这个核战的通信机，也就是说今天美国总统下令要动用核武的情况之下，在他的核武公司包已经这相关的一个选择目标哦，或者是说要由哪一个载台来发射核武的情况之下，要透过这样的通信机去发射相关的信号，然后传到在水底下的这个俄亥俄级的战略核潜舰。那我们看到上面特殊的装备是在于说它跟过去C-130不太一样，就是它机翼还有这一个上头这个等于说顶头这个地方还有机腹的地方哦，这些都有所谓的卫星通信的这一个整流罩，另外也挂载了包含像可能是这个电子战的一个夹舱。那比较特殊的是它的机尾有这种所谓超低频的这种所谓的脱曳式哦这样的一个侦测系统，那等于说这样的一个设计有助于未来它直接取代所谓的14B。那为什么要用这个？相对来说，我们看到我们国军也有 C-130运输机，为什么要用这种比较旧型的？基本上它的优点就是说它可以短场起降，换句话说，它在战场上面的一个生活能力、生存能力非常的高。那有比现有的这14B或16B来讲已经相对老旧，它可以逐步来取代。所以看得出来，不管现在俄乌战争未来战况打得如何，未来核武的一个全面的更新，跟这个具备强大的核战的一个威慑能力，也还是美国军方发展的重点。乌克兰战争进入第54天，全球的超级军备竞赛，一方面看到美国这个准备核战末日专机的同时，以色列又有新的雷射武器。对，以色列的拉斐尔公司最近公开一项这一个最新的叫做这个铁树Iron Beam，也就是铁穹，这个过去我们知道非常著名的防空系统的一个升级版那等于说是透过雷射来进行防空其实我们看一下它的雷射的这样的一个载具上面这样的一个雷射功率多少并没有都会曝光那我们如果更清楚再看下面这个示意图其实这已经是真的是未来战争你看它透过这样雷射可以把外面打造成一个类似金钟罩的防护网那这样的一个优点是在于说雷射速度非常快，比传统的可能比原本的铁穹用透过这种这个塔米尔炮弹来打更快第二个最重要的是以色列的总统还在他推特上面推这一个说他非常的便宜发射一次只要$3.5哦。我们刚刚讲到说像这个过去来讲在战场上拦截可以这个不管是破炮或者是榴弹甚至火箭弹各式弹药的这个铁穹防御系统基本上上面用的这一个塔米尔这个飞弹或火箭来讲，一枚至少也要$20,000那$20,000其实跟很多的飞弹比起来都还算是便宜的，因为包含像包含这个刺针飞弹，这次战场上看到非常多的恐怕都要4-5万台币之谱。那更不要讲说比较这个射程更远的爱国者飞弹每一枚动辄可能都要上亿台币哦。那所以用这样的一个铁穹对美军来讲，进攻的防御我打个岔说，以色列这个只要102块台币，真的很便宜耶。对，而且这很适合台湾。其实美军过去还号称说他打一枚只要$1呢他3.5可能都还可以再降价所以相较于来讲确实非常便宜。那台湾当然未来可以获得我们连铁穹其实也都非常希望能够获得采购那未来如果当然进一步能够获得像这样的一个铁树Iron Beam的一个雷射武器，对于对抗不只是这个敌方的火箭弹也好，甚至更重要用来防御无人机它的效益都会比刺针飞弹来得好，也更来得有 CP 值。好，创下刚刚看到乌克兰战争进入第54天了，但美国中情局的局长伯恩斯警告习近平可能犯台，因此白宫前国安顾问波顿才会直接建议美军驻台。是的，现在那个乌俄战争呢，可能呢会延续到年底以后，而且本周末可能整个俄罗斯会针对整个乌东来一次大反攻。可在这个时候呢，你会看到 CIA 的局长伯恩斯呢，他特别在听证演说里面特别讲到，整个中央情报局 CIA 的唯一核心任务是针对中国，针对习近平。因为他特别讲到说，整个 CIA 现在最关注的就是习近平的态度不明，认为说习近平对于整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普丁这些动作一直不表示态度，作为整个普丁的一个沉默的伙伴，他反而认为这才是美国现在面临的最大的威胁。整个国务院综合了所有的情报分析，认为说这场战争会打到年底，至少要打到年底，而且可能会延续，甚至有些国会议员有参与这些的想说，搞不好这场战争会打到跟韩战一样超过2年。
以上的这个战争。而这里面呢，其实呢，连布林肯在那个跟欧洲的那个盟邦在讲的时候，都预估至少还要打八个月以上，所以真的是到年底。可这场战争里面呢，虽然普丁在经济制裁、在经济整个军事上耗损很多，他们也特别提到一件事情，也是美国非常关切的，就是乌克兰弹药可能也快不够了。他们讲说，乌克兰现在每天打的弹药，一天就是数千发以上。虽然那个拜登马上签了一个8亿美元，里面有40000枚的弹药，根据他们现在战场上的一个情势预估，大概一个多礼拜，这40000枚也就不见了，也就会被消耗掉了。所以怎么样让乌克兰有更好的有生力量、更好的补给，也是这个状况。你也会看到，普丁就是因为这个状况，所以普丁呢，他们也宣称打掉了一架乌克兰运送物资要往乌东的一个运输机，意思也就是让前线的部队有弹尽粮绝。所以他们现在预估呢，现在呢整个乌克兰的情势其实还是很紧绷的。而在紧绷之下呢，从基辅撤出去的俄罗斯军队已经在乌东那边开始重新集结了。然后天气慢慢在先前是有下雨，天气慢慢改变之后，周末可能就会针对乌东和乌兰发起一个大反攻，然后军队会重新的再征兵入侵乌克兰，然后形成双包围的一个状况。而在这个双包围状况里面，马利波就是变成是这场战争的先前准备这个工作上一个关键。所以呢，俄罗斯就呛瞎了，呛瞎马利波剩下的驻军，你要投降，不然我就要歼灭。而泽伦斯基也回着呛瞎，只要你去歼灭了马利波的乌克兰的任何军队，你只要歼灭，我们就没得谈了。和谈就不去再谈，所以双方都有决战到底的一个决心。而在这个决战到底的决心里面，其实大家最怕的就是普丁，因为普丁呢会不会为了面子，一定会跟着用更狠的动作，尤其是莫斯科号。莫斯科号被打沉之后，俄罗斯刚开始先说是失火，后来呢他们的争论节目都受不了了，认为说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耻辱，然后当然是觉得他们把它转移成说这个是被乌克兰欺负了。但是乌克兰独立报公布了真正最后的一个画面，他是在左侧那边被击中，然后你看冒烟冒了很多，然后俄罗斯官的媒体讲说500个士兵都被救了，乌克兰还特别的公布出来说至少有40名以上到50名的在这场战争里面，在这个被袭击的过程中是当场牺牲的，然后还公布了一个士兵监听跟他妈妈的对话，而那里面呢，那个士兵讲的是说是被3枚陆地上打来的飞弹，跟乌克兰讲的2枚有点差距，但是很明确的就是被飞弹打中，击中弹药库爆炸，而且旁边的很多人根本都身体上都受到了很多伤害。另外一方面呢，整个俄罗斯一直强调说是失火之后因为风浪过大，所以他就沉下去了。但是美国的海军呢，就公布了当天的一个气象图，浪高只有1公尺，风速只有14节，微微细雨，显然就告诉你说，你这个莫斯科号真的不是那么耐打的。可在这个情况之下，因为莫斯科沉没了，普丁呢一定整个面子挂不住，所以呢，上次是叶尔钦的外孙女公开的支持乌克兰，现在连厄鲁雪夫这个史达林之后整个前苏联最有威权的一个领袖，他的孙女都出来讲说，普丁这个人就是为赢，就是想要赢，所以他会不择一切，所以他预判普丁很可能接下来真的有可能动用战术核武或者核生化武器。也因为这种对抗里面，你又看到了，也英国呢，虽然普丁有威胁，可是英国最强的核子动力潜艇大胆号还是向前挺进，也是一个全世界核热战的一个互相威慑正在升高之中。创下刚刚看到的是波顿的公开说法，他认为美国直接承认台湾是独立国家，而且美军驻台是最有效吓阻解放军犯台的其中一个战略。一个乌克兰战争已经改变了世界的格局，在这个世界格局里面，波顿特别出来鼓吹，认为美台之间的格局也是在这个时期里面应该有个新的做法，所以他特别鼓吹的是放弃战略模糊，而且战略清晰，而不只是战略清晰之下，甚至于是台湾和美国的定位也要更明确而清晰。所以他认为说，美国应该正式在外交上承认是符合美国的国内法律和国际法律上，台湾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民主国家，正式在外交上承认台湾。然后他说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他说当然中国一定会很不高兴，习近平一定很不高兴，但是就因为大家过去的几十年来都担心中国不高兴，反而在这个时候美国应该率先
给全世界一个明确的讯号，中国不高兴，但是台湾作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美国愿意去支持，各国也因此就知道说美国的态度是很明确的，既然明确，各国也会理解这个态度，给台湾更大的一个支持。另外一方面呢，他也特别提到了，就是说现在又是重新回到1979年以前台美断交之前驻军台湾最好的时机，而且对台美都有利。为什么是这样子？他当然也细数了过去的40年以来，美国要想要去透过经济、透过各种状况和平演变中国是不可能的。而且在这个情况之下，现在全世界都已经非常清楚的认知，中国对于印蔡地区的威胁就是一个没办法处理，而且是越来越高涨的威胁。既然如此呢，台湾已经不是像过去一样的亚细亚的孤儿，孤零零的面对中国，而这个时候各国要给他一个支撑，所以这时候驻军台湾，各国印太国家也会得到理解。还特别提到了，就像是日本普遍的认知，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所以这个时候美军驻台，对日本还有这些印太伙伴都有一个在这个战略上有一个更稳定的安定效果。那面对波顿这样一个说法，特别是美军驻台，然后正在台湾访问的美国外委会的这些参议员们，在台北宾馆那个葛莱姆就面对一个小型记者会的时候，面对记者询问的时候，他呢是有点迂回，但是也有点点的潜在的一个呼应。他特别讲到说，所有的选项都是可能的。当然美国具有非常强大的一个军队，那美国是不会主动的去侵略别人，但是美国的军队会为捍卫价值而战。那这里面当然就讲说，如果台湾这个状况是不是民主价值里面没有讲很清楚，但是美军必为捍卫价值而战。然后讲到这些之后，当然呢中国方面一定有人会气扑扑，一定有人跳起来，所以胡锡进又跳出来了。胡锡进跳出来之后呢，他就开始讲了说，这个状况之下呢，中国必须摊牌了。他认为说，美国和台湾这种高官互访是在迫害中国认知的一个中国的原则里面最容易去穿破的一个突破口。美国一直这样子弄，不断的在升高，解放军一直做军事动作，这已经不够了，要直接摊牌，所以胡锡进已经直接呛瞎了。可是这个时候中国的军事威胁其实还在持续进行中，我们的国防安全院的研究员去发现到说，最近呢就是前身是中国军工厂750军工厂的海格通讯，而这个海格通讯在过去的时候呢也曾经长期的参加北斗卫星的一个计划，他最近呢又跟那个整个宝信集团还有8个中国的军工产业拿出了大概137亿台币，成立了一个在全球针对新创公司，叫做一个新格局基金，显然是要回避掉美国对他科技封锁之外，透过这些新创公司的股权的小投资，从里面去继续偷新的高科技技术，继续去发展中国的军事力量。那我请教于将军哦，这一次事实上另外一个核心的攻防哦，是在这一个东欧几个国家，特别是跟俄罗斯之间有比较大的军事压力冲突的。以波兰来讲哦，他们直接要求美军这个部署核武哦，事实上也引来了俄罗斯的反弹。对，我想说俄罗斯他威胁说要在这个克林格勒他的飞地这个部署伊斯坎德的这个核导弹我觉得这个是他最主要的动机，事实上只是再一次的要操弄这个核战很可能爆发的这种恐惧心理。因为事实上我们知道2月份白俄罗斯就通过了公投，同意他部署这个核导弹。那事实上那个俄罗斯在白俄罗斯发射了多少这个伊斯坎德的这个飞弹攻击这个乌克兰，所以事实上我觉得这个只是他趁机拿出来，第一个他可以威胁波兰，第二个他警告芬兰跟瑞典不要加入北约就这样的一个恐惧的一个操弄。那事实上他这种操弄有没有效呢？你还不能讲说他没效。你看这个美联社最新的这个民调他也公布了认为就是说俄罗斯会攻击乌克兰的民调高达87%。那除了乌克兰之外，其他攻击其他的这个欧洲国家也高达81%。那他认为就是说俄罗斯会攻击这个美国的竟然也高达75%。所以你可以看这种恐惧心理正在扩大。那从德州这个钢铁公司一家叫做 Rising S Company， 他是做什么？
他是做那个核战爆发的这个避难所，那个从200万到700万的这个价格，他是从那个俄罗斯入侵之后，他每天至少都有5座以上的订单，真的是大发。所以可以看到这个是真的就是恐惧的心理，核碉堡的避难所，对，现在热卖这样。对，那你这其实欧洲也一样，欧洲意大利的也有一家工厂叫做那个 Minus H， 也是啊，它那个成长率是100%啊。那我们看到，事实上，不仅仅是只有欧洲而已，你看那个现在在南韩啊，这个是不是要发展核武也是民意也炸锅了哈。那最主要的这个原因就是我们看就是说。卡内基他最近也针对韩国人、做了一个民调，那民调公布的结果就是说大部分的韩国人、你看支持韩国要自己发展核武的民意超过67%，反对的24%，然后要跟美国核共享的2%。那另外就是说未来认为就是说韩国他主要的威胁国家北韩只有22%，未来10年中国是56%，所以为什么说韩国人他担心朝鲜，事实上他是更担心中国，那这个原因就是他们认为就是说中国一定会攻打台湾，那北韩一定会趁机攻打南韩，那到时候美国要同时兼顾两个没有办法兼顾的状况之下，所以韩国自己国家自己救，他必须要自己发展核武。好，我们稍后回来。张成大哥，刚刚明姐讲到这场战争打的是未来的战争，高科技战场管理，而且精准打击的战争。然后同时普丁这一回合已经用到金属飞弹外界也观察金属飞弹的虚跟实。这次最有名的一件事情就是俄罗斯用了匕首，这个金属飞弹攻打了传说中是苏联时期。那个 核弹的地下弹药库，对，这件事，这件事最有名。为什么特别有名？刚刚明杰就讲无人机，俄罗斯很神奇，还派了一架无人机去现场先拍就先到现场，然后来看他打的有多准，然后公布给大家看。也就是我想，支持明杰讲，就是这次无人机在俄乌这个战场上，真的是发挥到极致。那我回来谈谈这个匕首这个金属飞弹啊。其实飞弹有一个最基本的定义，要超过5倍音速之外，还有第二个定义，我写在这边了。第二个定义就要能够晨波飞行。为什么要把晨波飞行拿出来讲？因为晨波飞行是金属飞弹延长射程之外被不好拦截的一个原因。什么叫晨波飞行？我们如果小时候玩过那个打水漂的话水漂那选的石头很重要，打的角度很重要，它就可以在水上这样飘飘飘。那晨波飞行的概念是我们这个地方叫做对流层，上面叫平流层，大概20公里的高度。好，如果这个空气密度不一样，如果这个金属飞弹它角度好的话，这样飘飘飘飘飘，加上那个速度的话，它可以跑很远了。不是远不重要，更重要的是它可以导航，像巡弋飞弹定一个航机在上面，定航机在上面，那就不容易拦截了。所以金属飞弹在这次飞弹，这次俄乌战争里面，它拿出来显示是什么东西？它比以前传统弹道飞弹难拦截。为什么难拦截呢？传统弹道飞弹是抛物线的，抛物线什么意思？就是我比较早可以看到你。它如果在地表20公里或者15公里高空这样打水漂飞行的话，那我就会比较晚看到这个金属飞弹，晚看到就晚拦截。好，那这个是匕首这个金属飞弹的一个特征，是5倍音速以上，还有晨波飞行。另外一个我想再谈一个东西，这匕首金属飞弹的前身呢、叫做伊斯坎德尔，它的前身。为什么要谈它的前身呢、因为伊斯坎德尔本来就是一个地对地的弹道飞弹，它就是近程，大概射程在500公里之内。在伊斯坎德尔这个弹道飞弹呢，它有几个特质。第一个特质，它本身就逆中，它有逆中材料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质，它的弹头啊，也就是那个匕首一样，它的弹头是超过500公斤的。500公斤传统炸药破坏力是非常强，就刚刚明杰讲的，俄罗斯还是走老路啦，就是用高火力、高打击的那个来设计它的军工产业。但是这么一个高火力、高打击500公斤的一个弹头，它事实上可以带小当量的核弹哦，这个就不一样了。今天它匕首它从地对地弹道飞弹变成空射之后，它的射程看载台是什么？如果今天是米格31，它射程是2000公里。它如果是22的时候射程更高的话，发射它可以到3000公里，这个一划欧洲都在里面了。之外，它又可以带小当量的核弹，战术核弹。那它示威的意思已经战略意义已经很清楚了。好，那
先再回过来讲，这个匕首它厉害在第三个地方在哪边呢？就是我们回来看伊斯坎培尔这个飞弹、哦、它上次我们讲的它会射出右标、啊、这个右标、哦、会让拦截的地方拦截方啊，就是 被攻击方很难拦截它，因为它的右标不但会有两种型，一种是干扰你的电磁波，一种是干扰你的红外线，让你飞弹打不到它，拦截飞弹打不到它，一个是电磁波是让雷达看不到它。也就是说这个匕首这个飞弹到目前来讲，如果我们回忆到那个以前那个密利讲的，就是 美国的那个参谋长联席会主席密利讲，现在美国还没有方法去拦截极音速飞弹、嗯嗯、在这个时候带着小当量核弹的极音速飞弹在这做展示的时候，那个对整个战局是如果真的要做威胁是影响非常大、嗯、我常常讲一件事，科技决定新的战争、嗯、现在也许极音速飞弹对打乌克兰来讲真的用不着空射巡弋飞弹、极音速飞弹，但俄罗斯为什么这时候来展现，其实它的战略意义大于战术意义。战争进入第13天，而欧美哦这一个制裁的这一个政策可能再度扩大的同时哦，另外一个给台湾社会很大的启示是哦，难怪当年美军哦要打造台湾成为刺猬岛或者飞弹岛，这个各式各样的飞弹哦主导这一个制空权的攻防跟掌握，也使得台湾社会哦假设有朝一日哦遭受到军事的攻击哦，比较能够守住这块土地。没错、哦、那个其实这次乌克兰的俄乌战争、哦嗯、我们在台湾、啊、一定要认真的看这个战争的结构跟战争的 tempo 就是过程、嗯、给我们的启示是什么呢？我们绝对要掌握制空权。对，我们一定要掌握制空权，而且我们有一个台湾海峡天然的屏障。对，好，所以这两个东西加在一起之后，我就 看我们台湾这个防卫结构怎么样、嗯、以前那个蔡总统上来的时候，国防部提出一个国防报告书说哎、嗯，就是那个国防报说我们台湾的叫重城贺主。嗯，好，那时候讲的重城贺主是什么？是从滨海决战到歼敌滩头到国土防卫、嗯、那时候是这样讲的。那这个概念呢在蔡总统第二任期的时候有调整了，已经不是滨海决战歼敌滩头到国土防卫，我们又多了一个了，叫做拒敌于彼岸。嗯，我们多了这个东西。好，那我们从这个来谈起啊，这个拒敌于彼岸啊，最近那个雄升飞弹哈、嗯，这个媒体谈的蛮多的哈。那雄升飞弹到底是怎么样一颗飞弹呢？以前我上电视绝对不敢讲的，因为我自己的工作哈不能讲。可是现在已经公开了，那么就可以拿来谈一下。嗯、雄升飞弹应该就是传说中的雄二一那个飞弹、嗯，就是所谓那个远程打击的巡弋飞弹。OK， 好，那你们讲那两件事，远程打击就是跨海的意思了。嗯、我们讲距离与彼岸、嗯，就是我们在彼岸呢。当它在集结的时候、嗯、我们就先把它摧毁掉，对，或者我们发现它有征兆的时候，我就把它雷达、嗯、火药库甚至飞弹发射就把它摧毁掉、嗯、距离于彼岸。好，这就是我们第一个很重要我们手中用的武器，叫做雄升飞弹。那现在可以公开谈的原因，主要是因为在那个将近2400亿的那个海空兵力整建里面，要把名列、嗯、我们才能明白谈、嗯、这名列里面按照媒体的说法呢，哎，现在射程是1200公里。对，我们要敢看一下1200公里干什么啊？其实对台海作战来讲，射程600公里足够了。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要防范的是什么？要反制是什么？是要反制他刚刚讲距离与彼岸。OK， 只要你在集结，我就把你打掉。嗯、你东风十一、东风十五要对台，我就把你打掉。这是我们所需求的。1200公里就有趣了，因为600公里是长江以南。嗯，这应该要有。嗯，1200公里到哪？嗯，到北京。嗯。干嘛？嗯，哎，这个就有趣了，这也有威慑力量。这个太源头打击了、嗯。而且我看这一场乌克兰的战争哦，我们的自制军工产业也是重要的。没错，这个跟粮食自主、晶片自主一样，你第一时间消耗的是自己的。盟军就算要调度武器给你，也不是哦，像 PC Home 一样24小时 deliver。所以万一你被围堵了，叫你来电取货的。对，万一你被围堵了，你要在自己的国土上面有立刻生产制造补给的能力。就也就顺着林官讲这点，就是最近中科院也做了一件很棒的事情、嗯、就是中科院用自己的经费、啊、不是、外面编的，自己的经费挪出来，把中科院80几座的厂房新建跟整建、嗯、让我们整个飞弹的产能提升、嗯啊、虽然我们在去年立法院通过了所谓的将近2400亿的海空战力提升案、嗯、有它5年的 tempo 在那边，但是经过这次中科院产能提升之后，完成的速度会加快。对，
加快之后，如果我们 还有战备上的需求，其实我们可以再继续做生产下去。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那我们回到刚刚讲说，我们除了远程打击之外，那我们防空，台湾海峡制空权、制海权的部分呢，就刚刚讲说，不管是滨海决战或歼敌滩头，基本上我们现在国军180,000部队就担任这个任务，就现役部队担任这个任务。但是比较重要的是后面的一件事情，我们国土防卫的时候，怎么样让我们的后备部队，就运用现在的标枪飞弹跟刺针飞弹，可以达到国土防卫的部分，那我们要再加强一点。好，我们稍后回来。那我请教一下董老师，事实上天宫飞弹哦，有台版萨德系统之称。是的，所谓的萨德系统，其实就是它是从原来的所谓的 TMD 就是所谓的战区导弹防御系统一路演化过来，简单的说就是我们的飞弹防御系统。在台海的这个战争里面，未来如果发生台海的战争，它的模式还是会跟二次世界大战很像。如果中共要武力攻台的话，它一定是空军先动，再过来是海军，再过来是陆军登陆嘛。那现在因为现代的战争，所谓的空军之前就是飞弹先动，中共一定会先摧毁我们的重要的这个军事指挥中心或是战略的中心乃至于政治的中心，这都要用飞弹来。所以说对我们台湾的防御来说，如何防御这个飞弹攻击就变成是我们一个重要的课题。那这一次的这个天宫这个三型的这个试射，就昨天的试射是非常有趣，我们的军方自己先打了 一枚攻二飞弹，再打一枚攻三飞弹，把前面打的那枚攻二飞弹把它打下来，这一看就知道我们正在实验我们台湾版的所谓的萨德飞弹。当然这还是初步的，可是有这种成绩已经很不容易了。就是说飞弹要拦截飞弹，它那个是一个高技术的问题。那我们今天能够跨出这个重要的一步，其实是蛮令人鼓舞的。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要去跟美国购买萨德这个飞弹系统的话，其实非常的昂贵。就是说你要用飞弹守飞弹的话，大概吧，简单的说我们大概要5颗飞弹来守一枚飞弹，这是 最保险的。也许低一点，三枚 对一枚。那如果中共在我们的这个对岸，这个据估计是他部署了快有2000颗飞弹嘛，现在嘛，那我们是不是要搞个4000-5000-5600颗飞弹来防御，或者说也许不用那么多了，减半，就是他2000颗，我们也2000颗来防御试试看的话，萨德飞弹系统一枚飞弹$10,000,000，哇，好昂贵啊！所以我们还是自己发展我们自己的。可当然，我必须要强调，即便我们发展我们自己的这种所谓的台版的萨德飞弹拦截系统，我们未来还是必须要跟美国合作。因为这里面涉及到这个搜索雷达的问题以及部署这个阵地的问题，还有你为了防御，你到底要防御只是单纯的为台湾防御吗？还是说包括这个中共的这种中长程的飞弹你都要防御的话，那还必须还要进一步的跟美国合作。那无论怎么样，我们已经跨出非常重要的一步。那因为这两年等于是说中共对台湾的军事行动非常多，所以说在中国大陆很多人在鼓动这所谓的武统论，其实在国际社会也很多人在讨论武统论，也就是说现在已经讨论到这个双方战争谁打得赢谁打不赢。在这里我觉得谈到台海的军事问题，我觉得有两个基本问题，我们先把它厘清了。第一个，中共会不会打台湾？我们不回答这个问题。中共会不会打台湾？那个是操之在中共。我们要问我们自己的是，我们有多大的意志来防卫我们台湾？我们要自己问我们自己这个问题。打不打那是北京的事。第二个问题，台湾打得赢吗？我最近也常常被他问到。我们对这个问题的答案，标准答案，打不赢也要打。因为这里是我们的家，台湾是我们的家，我们没有退路，打不赢也要打，何况我们未必打不赢，你就来打打看。所以最近的这个马上要举行的这个汉光演习所以我看到一个现在公布出来的这个军事的这种模拟是模拟这个中共对我们的总统府进行那个斩首行动。
其实这是一个老剧本了哈，因为我们知道从九零年代这个美国对海外的出兵啊，它的用兵模式都是所谓的斩首行动。从1991年的第一次伊拉克，好，第二次伊拉克，2003年第二次伊拉克战争，只要一开打的时候，那当时的伊拉克的这个他的领袖那个哈桑啊，他就要找地洞躲起来，因为他知道美国会找他的。所以这种战争模式啊，后来也被这个中共学走。所以说在我记得在阿扁的时候就已经在演练这种所谓的这种反斩首行动。所以呢，那么这一次呢，哈，当然我们包括在马英九政府的时代也有，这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科目，也就是说要防备中共不只是大规模的说用军事来攻击台湾，还要防备他突如其来的用特种部队，用渗透在台湾内部的人来劫持，来攻击我们的总统府，就是那个台湾版的啦，就是那个攻占总统府，有攻占白宫嘛，台湾版的，这的确是一个很可能的剧本。所以说我们必须啊，就是说每一次都要确实的来演练，要有效的来防御的各种中共对台湾的可能攻击，我们未必打不赢。好，我们稍后再回来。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